Hello, Artis 的车友们，大家好，我们是Artis 的赞助板上的赞助商 KT Racing 避震器。那今天要跟大家做分享的车款呢，当然了哈，是 Artis。那这台车呢，其实在板上我们有开过好多次的直播呢，跟大家做安装的直播分享。啊，今天的车款呢是11代的 Artis。这是11代的 Artis。 那要做的工作呢是安装KT 的道路板的避震器。 Artis 的话我们如果有空档安装的时候呢，都会在板上呢开个直播，然后跟大家分享。那也很欢迎车友呢在看直播安装的同时有任何问题呢，请您不用客气哈，可以尽量呢在线上做询问。那线上询问的话呢，我们就会立刻呢把镜头带到车友们有疑问的地方，啊，立刻为大家做解说。啊，现在这个是Artis 的后面哈，这个是11代了哈，自从大概02年之后的9代、10代、11代的悬吊系统呢，其实都大同小异。那到了12代之后呢，像今年大概3月底才刚上台湾才刚上市的12代底盘就改了 TNG 的底盘，就都不一样了齁。这个世代的话呢，都还是前面是麦化层，后面算是一个扭力梁的一个比较简单的悬吊系统。那以操控上来说的话呢，当然是 TNG 的底盘呢会来的优异一些，比较全面性齁。那前面的话其实不论几代都还是一个麦化层的悬吊系统。前面的话有一边的话师傅已经安装好了齁。这一台呢是14年款的。啊，其实车友的话呢原来就已经有改装了避震器了齁。那是因为算使用上一段时间了，所以今天来做一个汰换。那 KT 的避震器齁，大概有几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譬如说呢，上座的话我如果有看过我们在 Artis 板上分享过直播的车友齁，就可以知道像这一台呢，我们前面还有后面的话呢都有附全新的上座齁。像这个镜头中看到了，这个是引擎室齁，所以把引擎室打开呢，在这个地方呢就能够看得到前面避震器的上座。那这里有一个 KT 的 logo 齁，从这个地方就可以做阻尼，可以做软硬的调整。我往顺时针的方向，这样就变硬；往逆时针呢，就变软哈。所以我们有附一个上座。那简单的来说呢，就不用再拆原厂的上座呢来沿用哈。那前面的部分，譬如说一些油管固定架啦、ABS 感应线之类的，这些的话呢，就是比照都原厂的位置。还有一个是这个是离载串的固定点哈，这个离载串呢也不需要再多花费用换成强化的或者是改短，直接也沿用原厂的规格就可以了。那前面的公斤数呢，我们所配置的是7公斤，后面的话呢是5公斤。那今天的车高预计前面大概是两指到两指半，后面的话呢要比原来车友有改装时候的话稍微略高一点点，会大概是3指幅左右。那在我们是一边安装然后一边开直播，所以背景声音的话呢会稍微吵一点点齁。所以车友们呢有疑问的话齁，很欢迎立刻留言，我们会把镜头呢带到有疑问的地方。那前面的调整方式，车高了齁，车高的调整方式呢它是靠筒身可调。那有一些比较简易式的比较低阶的弹簧呢，它是靠压缩弹簧来改变车高。那压缩弹簧改变车高的形式齁，它的车高调整区间范围呢，第一个一定比较小，第二个当调高之后呢，它弹簧压缩的比较多，所以也会比较硬。那像这个是靠筒身可调，所以当它调高或者是调低的时候呢，并不是靠压缩弹簧，所以它调高跟调低的乘坐的感觉呢是差异不了多少。那 KT 用料的部分，像里面填充的阻尼油，我们所使用的阻尼油是意大利一整桶进口来台湾的阻尼油，并不是这个油的品牌呢授权来台湾在做混装的油品，所以它的稳定度也好，还有消耗性，还有种种的表现呢，都比一般的油品还要来的优异，当然也比较耐久。那最大的缺点应该是说它的成本会比较高了。那油封的部分，我们所使用的油封呢是日本 NOK 的油封，
LK 在油封界来说应该算是日本数一数二的品牌，所以它的寿命上来说的话呢，是相对的比一般的还要来的优异。一些日本大厂的避震器品牌的话也是都使用日本自己当地生产 NOK 的油封。好，这个是前面的部分哈，后面的话不晓得安装好了没，我们来看一下后面哈。后面的话它的避震器呢，要拆装的时候呢，其实 Artist 我们拆装像上个礼拜六安装了两台的话也都大概一小时之内就完工像它的上座呢是在后椅背，我们把椅背往前掀之后呢，在这个地方就能够看得到后面避震器 的上部结构那我们一样都有附上座，从这个地方呢，手指头指的这个地方就是阻尼调整的部分，我们都有附上座，所以不需要沿用原厂的上座，即便原厂已经快坏掉了那也没关系，我们都有附全新的上座。好，那这边还在安装当中，所以这个看到螺丝都还没有锁紧。那后面的话呢，我们配置的是5公斤的弹簧，它的悬吊系统呢其实很简单所以后面要调整车高的时候呢，是靠蓝色的脚管呢，我们把它往下延伸，它的长度变长，车高就变高。所以后面的话，像这样的设计，如果不指定车友们不指定的话呢，我们调到最高大概也是三指幅再多一点点。那最低的话，大概是轮胎的上缘到叶子板，到叶子板这里大概剩下半指幅左右。所以这一台车呢 ，Artist 呢，我们安装很多，那它的调高调低的范围呢，也蛮的相当的宽裕。那目前的轮胎规格呢，还是维持原厂16寸的铝圈啊，轮胎的话是205/56。这是马牌的轮胎，马牌它的胎壁呢，其实比较软所以乘坐上起来的感觉呢，就会稍微比较舒适一点点。是11代的 Artist 啊，这是车友呢汰换下来的那个原先也是改装的避震器。好，这边已经安装好了所以可以看到呢，离载串的锁点，前面离载串连接防倾杆的这个机构呢，这个叫离载串，离载串已经锁好了。那前面的话呢，这样的悬吊系统，它不只要负责上下的震动缓冲，它还要负责转向，所以在安装完毕之后呢，这个脚管上方这个齿轮状的托盘呢，一定要把它锁紧，那松脱的话呢，就有可能会有异音的状况OK， 以上是今天呢这台11代的 Artist 呢安装的直播分享。那如果Artist 的车友呢有需要试乘或者是对产品有任何问题呢，那请到我们 KT Racing 的粉丝团询问因为如果私讯给我的话呢怕回复的比较慢所以很欢迎大家到我们 KT 的粉丝团询问小编。那今天谢谢大家的收看谢谢，那也很谢谢车友们的捧场，谢谢，拜拜。